每次的医疗讲座都人山人海的哈，其实他这个讲座真的是非常对我们国民啊非常有意义。像昨天早上是交通部的部长，昨天下午是嘉义检察长，今天下午是中小企业的制鞋工会理事长。那洪金北洪博士他办这个活动，从来不求任何的资助帮助。钱财同步是由他自己私人自他腰包。不过今天早上我看报纸，我们洪金北文教基金会的董事长李安港先生昨天好像辞世，我希望我们这边大家为他默哀1分钟。洪金北文教基金会在洪博士在林洋港博士领导之下，洪博士全力，几乎都是洪博士全力在做这些事情。坦白讲，现在社会上很少有这种人能够自己自掏腰包办这些公益上的活动，所以我们身为媒体的我一份子，我也非常的赞同，也全力的支持他。在我们的报纸上，每次演讲我们都会大篇幅的报道。那大家，正如他刚才所讲的，他们基金会是完全负责所有的指导。你看他像是场地会，像中正纪念堂场地会，他也要付费。但是各位来这边听演讲不需要报名费，但是他无怨无悔，已经有10几年、12年还是13年了。所以这一点我们希望大家用热烈的掌声来谢谢洪博士。各位不要忘记了，每个月的第2个礼拜6礼拜天。下个月好像是我们的行政院长江院长要来演讲，各位想想看，平时我们要跟这些大官们面对面这样子，根本几乎是没有这个机会，除了立法委员可以在立法委员咨询他们以外，那洪博士办这个演讲会，里面有一个双向沟通，下个月江院长这边演讲说，各位也可以来请教江院长。所以说是这种机会真的非常的难得。那坦白讲，国内的基金会有办法请动各部会的部长、各院的院长，包含我们行政院长兼财院等，大概是洪金北文教基金会才有这份的荣幸。尤其你看办医疗讲座，几乎全台的各民医、各医院院长都在这边讲过，所以各位真的不要忘记，每个月的第2个礼拜多来这边。中正纪念堂来看洪金北文教基金会所举办的各种演讲，大家可以得到很多的知识，也可以得到很多的经验啊，什么都对各位的身心、对各位的评价都有很大的帮助。这真是洪博士一个最大的一个功德啊。那么我现在简单的介绍我们刘荣生主任的经历，他是中国医学院医学士、日本东京医科大学医学博士。他是曾经当过台北国泰综合医院外科住院医师、总医师、主治医师，东京福知美医院临床研究医师，东京顺天堂大学医院临床研习医师，东京医科大学医院博士班研究医师，台北国泰综合医院教务室副主任、教学部主任。毕业前一般医学训练计划，毕业后一般医学科训练计划，教学医学院。教学费用补助计划等的计划的主持人，他中国医药学院兼任副教授，台北医学大学临床教授，台北医学大学医学系课程委员，还有辅仁大学医学系兼任助理教授、专任助理教授，辅仁大学医学系外科主任，辅仁大学医学系教师院福利委员会主任委员，辅仁大学医学系教师培训中心的主任委员。他现任是国泰综合医院胸腔外科的主任，台北医学大学临床教授，辅大医学院专任助理教授。他的专长是胸腔外科、医学教育等领域。各位知道，现在肺部是对我们人体是很重要的事情。当然嘛，大家等一下可以好好听听我们刘主任为我们来演讲有关于胸腔、肺部这方面的知识。所以我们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刘主任。好，我现在在刘主任演讲前，我还介绍几位贵宾。首先，当然要介绍我们
国泰医院胸腔外科部主任刘荣生刘主任。我前面已经跟大家报告了，我们要最感谢就是媒体，媒体对我们基金会的公益讲座可以是支持不遗余力，像联合报、中国时报、自由时报、苹果日报等等，民众日报啊、台湾新日报等等。我要介绍几位媒体人。第二位我要介绍民众日报王龙忠王社长，还有台湾商报张成海张顾问。还有台湾新生报万召集人，医疗版的万召集人。我在这里特别要介绍台湾新生报医疗版现在发挥很大的影响力啊。像今天这个演讲，明天或者后天台湾新生报就看出来了，他们的医疗版大概有将近6个版面了。他现在可以说医疗版非常受到大家欢迎，每次我要买这个医疗版跑了好几个超商，他们都在莱尔富买得到。那刚才我介绍了今天的主讲人，还有在座的贵宾，我们再一次掌声欢迎今天国泰综合医院胸腔外科部的主任刘荣正刘主任。今天的讲题是胸腔健康快乐生活。王主持人，还有基金会的秘书长洪博士，还有各位媒体的好朋友，还有各位听众，大家早安。早。今天很高兴有这个机会洪博士邀请我到这里跟大家做一个报告。那我今天是想以一位临床医师这样的角色来跟大家报告我并不是什么政府的大官员，也没有做什么很重要的决策，但是我在临床已经工作了30年从我毕业到现在就一直跟病人相处，已经有30年的经验，所以我要把我的经验呢跟各位报告，然后我觉得健康问题是每个人的问题所以大家都会很关心这个健康的议题，所以我会很佩服各位今天冒着这么大的雨来这里听演讲我想主要就是因为很关心自己的健康，对不对？或是你家人的健康，你的亲朋好友的健康，这样，这我觉得是应该要推广的一个概念健康不是只有医师的事情，也不是只有医院的事情而是自己要负很大的责任。所以我觉得各位能够来我就很钦佩各位对健康这么的关心那我今天的演讲的大纲呢，首先我会介绍一下呼吸系统，因为我本身是胸腔外科的医师，所以我处理的都是跟呼吸系统有关的疾病所以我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呼吸系统的生理学、解剖学。那有哪些常见的需要胸腔外科医师来处理的胸腔疾病呢？我跟各位介绍。那最后我会简单讲一下怎么样预防这些事情的发生其实所有的疾病都是一样，预防是胜于治疗如果不要让它发生，那就不会有后续治疗的问题，不会有后遗症的问题，不会有治疗上的痛苦不管是化疗、放疗，都是会带来一些痛苦。所以我想，各位如果能够推广这个预防医学的概念呢，我想让很多疾病的发生率降低，这个可能是比较重要的事情。那我们知道这个胸腔里头这个是解剖图把胸腔打开有哪些器官？那主要先看到的会是两边的肺，那这里有心脏在这里，那有一些重要的大血管从心脏这边发出来，那这边有一个胸腺，所以不外乎这些器官。那在后面呢有一条食道，就是我们吃东西呢必须经过食道，然后到胃。所以这些解剖告诉我们说，胸腔里头的结构呢，不是那么复杂，但是非常重要。
哦，你不能没有心脏，不能没有呼吸哈，这个大家都知道。那我以胸腔外科医师的角度来看呢，这个心脏我们现在已经分出来了，现在有心脏血管外科医师，他们专门来处理心脏血管的问题。那胸腔外科就主要是处理肺部的问题、胸腺的问题，还有后面有一条食道，这个都是归胸腔外科管。哦，所以各位有时候到医院呢，不晓得自己要看哪一科，对不对？我到底要看外科还是内科？那看外科，我到底要看心脏外科还是看胸腔外科？他们是在处理哪些？所以大家如果有一点概念，就会比较找医师的时候比较容易哈。还有跟医师沟通的时候，也比较容易听得懂医师在讲什么。那这些呼吸道呢？其实我们呼吸道可以从鼻孔就开始算哈，鼻孔把空气吸进去以后，在这里加温，加温以后才进到我们的气管，气管进去以后再分左右两边。那这些空气进去是要做什么？它其实要行气体交换，气体交换会在肺部的最末端，叫做肺泡。我等一下会给各位看一下肺泡的解剖图啊，所以整个这个叫做呼吸系统，它重要的工作就是把我们人体的二氧化碳排出来，把空气中的氧吸收进去。简单讲就是做这个工作。那呼吸系统还有哪些其他功能？各位想看看，它能够做呼吸的功能以外，它可以有嗅觉。各位在每天吃东西都会先闻一下，或者说有时候有香水的时候，你也会闻一下化妆品，你都会去闻一下哈。东西有没有坏掉，你也会去闻一下。冰箱拿出来的东西是什么味道，你都会去闻一下。所以这个呢有嗅觉的功能在。那其他还有发声，像我现在在这边讲话哈，刚刚洪秘书长讲话，王社长讲话，他们都是用到肺，一定要从肺把空气挤压到声带，才能够使声带发声。所以你要吼叫、要讲话、要唱歌啊、要笑、要哭，通通要经过呼吸系统。还有通常我们咳嗽啊、清痰啊、打喷嚏啊、吹蜡烛啊、吹乐器啊、吹口哨等等，都要用到你的呼吸系统。你也可以用来做一些有害健康的事情啊，抽烟啊、抽鸦片、抽吗啡，这个都经过呼吸系统。所以呼吸系统其实还做蛮多工作的，有时候只是你不知不觉他在做这些工作。那我们的肺啊，它本身是一个被动的器官，肺脏它本身不会自己呼吸，要靠哪些呢？各位看一下哈，我们在吐气的时候，胸廓，我们的胸腔会变扁，会被压缩的，变成比较扁，然后呢，横膈膜会上来，把这个空间呢挤压成比较小，它会是形成一个正压，所以肺部的空气呢就会被挤压出来。那当你要吸气的时候呢，反过来，横膈膜往底下降，胸腔变成比较大，它就会产生一个阴压，因此呢，空气就会从鼻子被吸进来。所以我们的肺部是一个被动的器官，它本身是不会自己活动，都要靠这些。所以你要保护你的呼吸功能呢，不是只有保护肺而已啊，这些肌肉层啊，你的所有的胸廓的活动，这些骨头啊，他们都在做功。所以你同时要保护这些器官，才能够正常的来做呼吸的功能。那这张图有点复杂，不过各位简单看一下就好。这个我们常常在讲肺活量，你会听医生啊，你肺活量不好，我说你肺活量很好，有的人很棒嘛哈，尤其是运动家，那些金牌的得主，他们肺活量都非常大。所以肺活量简单讲就是说，你如果去医院要做呼吸功能检查，他会工作人员会讲，来，请你深吸气，你就尽量吸到饱，然后请你吐气，吐到完全吐掉，从吸到饱到完全吐掉这些量，我们就叫做肺活量。简单讲，这是你肺到底能够容纳多少 cc 的空气啊？这个关系很重要那肺有一些是譬如说这边的，我们叫做储备容积啊，最后留下来的容积有一部分我们一辈子也用不到。各位可以想象我们的肺，其实它在吐完气的时候，它也不是完全压的100%的被压扁。我们的肺有点像海绵，各位可以想象这一块海绵，它是软软的，
它可以把空气吸进来，可以把空气吐出去，但是呢，除非说我们解剖了哈，我们有时候我们学生的时候的解剖人体，你把肺拿出来，再用力一挤压，里面还是有空气，但是这个是我们在活的时候没有办法把它挤压干净，所以有一部分我们叫储备容积，哦，这个是永远用不到，但是这一段是用得到。那有一个潮气容积，就是我们，譬如说各位现在坐在座位上，或者我在这边讲话，其实没有把肺功能完全使用上。轻轻的呼吸呢，大概每次300-500 cc 哈，300到500 cc， 个子比较大的人可能需要600-700 cc， 个子小的呢可能300 cc 就够了。所以这个叫做潮气容积，好像潮水来去，各位没有感觉哈。我们1分钟要做10几次的呼吸，但是它是很自动的在发生。好，这个图简单就是告诉说，我们有一些肺的基本生理学哈，但是各位可能不用记到那么多，这个是主要是给医学院学生看的。但是各位如果跟医师沟通的时候，他告诉你说你肺活量不好，那你就知道他在讲什么哦。那我们简单算一下，我们到底每天做多少呼吸的动作哦？平均大概每分钟要15次。那如果是1个小时有60分钟，一天24小时呢，每天要做21600次哦。各位每天要做2万多次的呼吸哦。那假设每次呼吸是600 cc 的话哦，一共要1000多万 cc， 换算成公升哦是12000公升这么多。所以各位想看1万多公升到底是多少啊？假设今天空气是不能使用，已经污染到大家一定要去买空气来。啊，现在很多人跑去买水，对不对？有一些卖水的那个站，然后给你卖水给你，你就觉得说自来水不好用，哈，尤其是南部，他们觉得自来水是不干净，就自己跑去买水。那假设有一天空气非常污染到没有办法使用，我们都要去买空气。你用汽车去加的话呢，一天要加260趟。假设你的汽车一次可以加50公升哦，你要跑那么多趟，所以其实这些空气是非常可贵的，大家平常在使用都没有感觉哦，所以我们要好好的保护我们的环境，让这个空气是干净可以使用，因为你每天要用那么多每天用1万多公升的空气假设它如果有污染的话，你就可以想象你吸入了多少有害的气体。我刚刚有提到肺泡，肺泡是到了末端呢，像一串葡萄一样，小小的葡萄。这些做什么呢？外面有血管，这个是肺动脉，肺动脉的血是脏的，就是我们人体用过的血，所以它用蓝色来表示它的氧气是不够，二氧化碳是很多的，这不能使用哈。这不能使用的血就会来到肺泡，然后在这里行气体交换，那里面有空气嘛。它就会把二氧化碳排出来，然后把氧吸进去，吸进去的氧经过肺静脉送回心脏给全身使用。哦，简单来讲，肺就是在做这件事情。所以你进来的空气是相当大。这个为什么它要成一个葡萄状呢？各位可以想象这个球它是以最大的表面积，所以因此它能够交换气体的量就会很大。我刚刚有跟各位提到。每天要1万多公升的空气，那怎么样来让它行气体交换？就是利用这些球状的表面，这些球状表面全部摊开来呢，大概有1个足球场这么大。每个人每个人的肺泡全部把它摊开来，表面积达到1个足球场这么大，所以因此它才能够做这么多的工作哦。所以这个是上帝创造给我们的啦哦。你看很聪明这样来增加它的接触的面积。好，那我今天要讲的疾病呢，大概就是这3种。为什么我会挑这3种？很简单，我统计了一下去年我开的刀，我把它全部统计出来。我到底胸腔外科我开哪种刀最多啊？我们每天进出开刀房就是打开病人的胸腔嘛，然后修理它坏掉的东西。的器官，然后再把它关起来。我们都在外科医师在做这样的工作。那最多就是气胸。我去年呢，一共开了135台的气胸。那肺癌呢，一共有66个病人。那脓胸一共有59。这个呢，在我的手术的排行榜里头是排前3名。所以我就把它挑出来跟各位介绍什么叫做气胸？
那开胸呢，我们现在有2种办法，一个就是直接把它打开，在我们的肋骨之间画一条线，然后用器械把肋骨张开来，我的手就可以进去工作，这个叫做开胸，直接开胸。这个有245次，去年做的这样的开胸。那另外一个族群呢是用胸腔镜，这个就是大家最近很夯的话题，我们叫做微创手术了。好，微创手术，胸腔镜，我们在肋骨之间呢打洞，那就不打开了哈，直接打洞，然后把镜子放进去，把内视镜放进去，然后放一些比较细的器械哈，长长的。我等一下会有照片给各位介绍什么是胸腔镜的手术哈。那这个我们就简称 BET 这样。这个手术呢，我一共做了194次，所以一共呢做了439次的手术。那气胸呢，我想在座也许有人得过也不一定啦哦，但是也许没有人，还有人没有听过这样的一种病，所以我跟大家介绍什么叫做气胸。那我简单举一个案例哈，大家可以了解，这个是年轻人多哦，尤其是男性，瘦高的男性比较多。一个18岁的男同学啊，陈同学，他来到我们医院的主诉说，我今天早上起来了，有点喘，然后呢左背部会痛。那我们再给他详细问了，过去有没有什么病啊？有过疝气，这个16年前就手术了，他2岁的时候就手术了。哦，这个当然跟今天这个传起来可能没有直接关系啦，但是我们去到医院，医生都会这样问你嘛，你以前有没有得过病啊？有没有住院啊？什么时候啊？什么病这样，他都会问得很详细哈。所以各位以后到医院也是一样，要把自己的以前的病呢先复习一次吧。哦，因为有时候医师很赶，你也会很紧张。哇，他才给你3分钟哎，你要讲话要结结巴巴。哦，那有的医师就没有耐性，然后就next， 下一个就进来了哦，你还没讲完，他就叫下一个进来。所以各位呢，最好先预习一下哈，自己生过什么病啊，什么时候生的啊，什么时候开刀，什么时候住院，自己先想好。那医师问你，你就很快就回答，他就可以问得更详细哈。这个是我给各位建议，你将来要去看医师啊，要有一些秘诀在里头哦，你才能够跟医师好好沟通，否则你会觉得时间很赶，你都讲不清楚。好，那他说呢，这种不舒服呢，其实4天前就有了哦。那持续的断断续续的有疼痛，但是他没有很在意，因为还可以忍受嘛。这年轻人常常说啊还好吧，可能是运动去拉大吧，他就没有很在意。但是呢越来越痛，到了今天早上呢开始喘起来了，背部又很痛，因此他知道说这不可以再忍了哦，一定要来急诊，他就跑来急诊了。那在急诊呢，我们就给他照了 X 光，那这种气胸呢很好诊断。很容易诊断的，一张 X 光就可以诊断出来了哈。我等一下有那个照片给各位看，他的 X 光是长怎样。当然各位不会诊断没关系的哈，医生要会。但是我们给他的治疗是什么呢？第一个，马上给他放一个胸管器，因为它里面很多多余的空气，他就会喘哦。然后呢，我们给他收住院观察，但是呢，当天晚上就出来1000cc 的血，就是我们会给他接一个引流筒。引流筒里面就1000cc 的鲜血，这个不得了。我们身体有多少血，大家知道吗？可以去换算哦，你几公斤，然后乘以80。假设我60公斤，我乘以80，我身上有4800cc 的血，哦，大概可以简单这样换算。所以流1000cc 算相当多了，哦，相当多。所以我们就知道说，这个不能再等，这个是一个血气胸的诊断，哦，不只是气胸，还流血。所以我们就称为血气胸，就马上隔天就开刀了。这他来急诊时候的照的 X 光哈，因为翻拍有点不是那么清楚，不过各位可以感觉到这2边不一样，这边是右边的肺，这边是左边的肺，这是心脏哦。各位可以简单练习一下，看这个 X 光是怎么看的。意思为这个是心脏，那这是右边，因为刚好相反哈。这样看起来这边是左边，但是是病人的右边啊。那这边是病人的左边，那这边有一个异平面，这边是空的，不像这边有血管，这边是空，所以这里面是空气，空气压力很大了，肺就会塌下来。
也可以感觉到心脏有点偏到右边，所以他会喘是因为这样子。好，好，那我们怎么样给他手术呢？第一个要把一个叫做双管式的气管内管，全身麻醉，左侧